老胡回答1000个油管问题。今天这个问题来自于老胡的自媒体朋友圈的一个群友啊，老胡的一个老的观众。那今天这个问题很特殊，也很严重，所以呢，试图认认真真的好好把这个问题讲清楚。我们看一下他是这么说的：他讲我公司生产焊接机，我频道主要是分享关于焊接机方面的视频，利用油管来推广我们家的产品。同时，我的频道有80%是搬运国内平台的。所以问题来了，80%是搬运的视频，20%是自家的焊接机产品的视频，同时有处理过20以上个版权主张，有一个还是版权警示，这样会被系统记录和影响通过 YPP 吗？如果会的话，应该如何改进？好，你看这个同学的问题啊，非常有趣，它是一个商业频道，卖焊接机，这可是很值钱的一个东西。不是一个20块、30块钱的一个机器啊，那么他现在担心的是，因为搬运别人的视频可能会影响过 YPP 的这样一个潜在的风险。那我前面特别强调，这是老胡的一个老的观众，看我的视频蛮长时间的，因为我在群里头会注意他的发言和提问。那某种程度上，我觉得还蛮失望的，一直看老胡的视频，居然会这样子来处理他的频道。好，为什么我讲这个问题非常严重？这是个商业频道而商业频道跟普通的自媒体频道之间的差异是，它本身就有商业属性，它应该以把它工厂生产的商品出售作为最终目标，而不是这样来产生流量，通过 YPP 来赚钱。所以整个从根本上，这个频道的定位和处理方法就错了通常来讲的话，我们作为一个商业的频道的话，应该是尽可能的做广告，以前来讲是付费广告，在没有 YouTube 或者这个自媒体平台的时候，这种内容应该怎么做啊？做网站，然后参加各种交易会，然后买谷歌的关键字广告，是这样子来玩法。而现在好，有了自媒体，完全颠倒了这个商业逻辑。那我来通过这个东西来做流量来赚钱，不仅不想花广告费，而且想赚钱，这个逻辑完全颠倒了，这是错误的首先，焊接机不会像挖掘机那样子，每一个小孩都希望成为一个挖掘机操作人员都想上蓝翔去学习怎么样开挖掘机。焊接机不是那么性感的一个东西所以这个东西没有一个巨大流量。但是从宣传或者广告这个角度来讲出来，你完全可以通过自媒体做频道的这种方式来推广你的产品，展现你产品的性能，然后能够找到潜在的这些用户，这些潜在的用户买你的焊接机，然后你通过你卖出去的这个机器里头，你拿到你的佣金。如果你是企业的这个企业主的话，这个公司是你家的话，那你就赚到钱是这样一个逻辑。好，首先你就应该完全放弃这个 YPP 这个想法。有它不多，没它不少，不要沿着这个思路上面去思考。如果朝这个方向思考，本身方向就错误了。好，这是第一点。第二一点，一个做商业的人，最重要的是商誉要守法。好，你做这么专业机器的，居然去搬运别人的焊接机的视频，有两种可能：一个是所有的人都代理那些大的品牌的焊接机，那么人家做了这个产品展示，我拿它过来用，我也卖这一家的这个焊接机。这是一个方式。另外一个方式是别人的产品，虽然我不卖，但他那个视频做的挺好，也是属于我这个焊接机这个类别里头，我把它拿过来，就希望能够增加观看时长，增加一点流量。那如果前面那种视频还可以理解，后面第二种视频那就完全不能理解，那个是把你的公司置于一个巨大的法律风险之下。打个不恰当的比方，就相当于讲我拿苹果公司的这个广告拿过来，把它批掉公司的标志，来作为我华为公司的广告，就这么往外来卖我的东西这是性质是非常严重的。那么要么这个公司现在还小，人家不在意你，只是通过一个版权主张、版权警示来给你弄。如果是真正的大的商业公司，你可以想象到华为公司偷了苹果公司的一个广告，然后去通过视频的处理，把华为的标签贴在上面，然后来卖，这会是什么样的结果，对吧？你自己是专业焊接机的生产厂家，你为什么
会去用别人的焊接机的视频来放到你的这个频道里头。如果你是一个国内的头牌的焊接机的专业厂家，你要干这种事情，人家根本就不会跟你讲版权的问题，直接就给你在法庭上见啊。那么你得赔他一大笔钱，就这种情况。从这个同学的频道和这个网站来讲，是个很专业的焊接机的生产厂家，很大型的设备，然后卖的也挺贵的。那这个同学既然做了这样一个频道，完全从方向、从手段全都是错误的，置公司于巨大的这个法律风险之下。我不太清楚为什么出现这种情况。如果你没有这方面的知识，没有这方面的尝试的话，那你应该说服你的老板，那你花点钱找我咨询一下子。如果你只是这里头一个销售人员，卖一台机器赚多少钱，你要意识到你对这个公司会造成一个巨大的风险，并且你还赚不到钱，因为你现在这个方法和这个手段，以及你这个着眼追求的东西，全都是一个错误的，不会有效果。这个通不通过 YPP， 达没达到4000个小时，根本就不是你现在应该关心的问题。这个问题已经远远比 YPP 性质严重的多得多。如果你现在开始这个修正自己的这种做内容或者做视频的方法的话，现在还来得及。至少到现在来讲啊，这个同学来问我这个问题，他没有什么很严重的商业后果，对吧？顶多的版权主张，我把那视频删掉就是了。版权警示过90天会过期，那么干干净净，然后自己这个频道里头就是自己家的这个焊接机的这个视频。那么当然我知道这个频道啊，我就不在这个地方公布了，因为保护这个同学的隐私。他现在做的内容完全不上路子，就是说我们排除版权这个因素，他的视频既不是一个商业，也不是个流量，就是两边都够不着。然后呢，目标追求的是错误的一个目标啊，方法是用的一个侵权的、违法的这样一个手段，所以这个频道很危险，这样子做是不行的，没有结果的。其实这不是一个单独的例子，我最近接触到很多这个同学都是做的具有商业属性的这样一个频道，由于对自媒体的属性理解不够深刻，然后又想追逐流量，然后呢又失去了它的商业的本质，所以两头都够不着，瞧热闹的人看不上眼，那想买东西的人又遇不上你，所以处于这样一个尴尬的境地里头。我希望今天这期节目对这些同学多少有点启发。好的，这就是今天这个问题的回答，谢谢，再见。